对啊，第一次录影在碰到螃蟹，看起来应该是蝎子没错。哎，爸爸，他说这一区我们包区了，没人。不错啊，都热的。纸胶或是盐。怕死的不敢来，他不怕死的都对啊。哇，那个哇，每个都还有。他一直给我东西很多，没有，你到后面越来越多。哇，太阳出来了，我看。爸爸有到。哎，你要把它拍好。螃蟹。哎，真的。然后它就是慢慢吃。他已经吃完了。我知道啊。还好吧，可以的。是你帮我，帮我们的话，然后我们那一块应该就在饮水机下面。我又没有带书。可是还值得。那一块，他又说这里有几丈嘛？超过6丈吧。你刚刚洗东西，我这边有。电灯不错哎，太阳能电灯。我看只有2只哎。要不要谁？我以为要打到很下面。不行啊，你还要留一个。一家打到。我来帮你了。一来就是这样子勾着，是不是？风一大，有时候东一动，它就勾。我以前不懂。哇，你还有这个，太齐全了吧！哇，天幕搭好了，先来吃个中餐。吃凉面。吃凉面，嘉义特产凉面。今天这一仗，我们2仗包区。这个营区有冰箱，今天D区由我们包场了，2帐包场。这个原本可以搭4到6帐。今天跟朋友一起来。今天先搭好天幕，然后先吃个饭，不然今天也虽然是秋天，已经11月了，还是蛮热的。希望今天可以看得到云海，因为我就在照片上看到有人拍到云海，而且这里海拔大概520公尺左右。希望今天可以运气很好，拍得到下午的云海。这里的视野非常的好，可以看到市区。
应该旁边有水了。对啊。嗨，螃蟹先生。而且还不止一只哎，刚刚看那边一只，这边一只。对，刚才看到一只小只的。这次比较大。所以这个不是。对啊，第一次录影在空碰到螃蟹。应该是这里的生态，不是人家。看起来应该是蝎子没错。
终于搭好了，这一次的完成体比上一次更完整。我把小潜艇拉出来。往那边飞就不用怕了啦。我们要铺帐篷上去吗？不是啊，就是那边啊。啊？我老公说，临时有访客到来。其中之一个点。我老公说，如果太晚你们就留下来。是不是计划通？是每个太少没有来。阿姨带饼干来。那个路跟这个不一样，真的完全不一样。没有，是你们绕到别的地方去了。我们上来，你看。你们的导航太烂了啦，要换掉了。对，我要而且我手机还没有。哇，烧柴哎！哇，好酷哦！你要煮什么 ？BBQ 吗？啊？没有啊，露营一定要引火。那这木头是要自己去买的，这龙眼木。对。那里不是有木桶吗？那个没有，那个要买的，不然就是要自己去附近去采。然后我想说，我就买现淘宝那个虾皮有卖。那个不是免费提供吗？哪里？我记得是要钱。那里洗手台下面有啊。那个我记得是要钱。你说那炉台啊？对啊。不是炉台啦，不是啊，这个木炭。那个木头。哦。冬天就很好。秋冬我觉得很好，晚上就对啊。不会冷。我要没有棉花糖，你就没得看，我可以在旁边。对，要买忘记了。可以请淑萍等下下去帮我买棉花糖，再上来看。你这样就对这条路就非常熟了。到底要来几次？他要哭了。一回生二回熟嘛。你要拿那个椅子来看。好。其实我们中断5年了，说真的，我现在其实。我等一下要走了。这场很快，这一趴吵一吵就好了。真的要走。自己拿。有火。真的啦。你插这里就可以烤香肠。吃饭了。还有在哪里烤香肠？这里啊，这有火啊。烤香肠啊。烤。还有叉子啊。没有那个。插在那个筷子上面，然后你要有铁那个专门铁的那一种烤，而且是2针歪叉那种韩国烤肉叉，金属的就可以上面烤。哦。因为我这次没有要烤肉，所以烤肉我没带啊。它原本是可以调高度。它是有调高度的，然后这是焚火台的。我想说这一次就是有人在卖。我怕身上会冷，所以不管冷不冷啊，我就想说弄个引火，有个气氛，有一点气氛。对，钱都花了，不把它烧一烧怎么行啊？瓦斯没有收起来啦，你用一罐就好了，用完我再拿。另外2罐在哪里？车上吧。有一罐用过的啊，那罐新的。捡起来了。弟弟你要小心。这个火比较可怕，你要后退哦，不要太，我们眼睛看得到就好了。技法听到吗？我忘了买一种粉，那个打下去的话是彩色的火焰，会变颜色的。你说粉用？对，有一种那个彩色焰火粉。这一次还蛮赶的啦，有些东西我也是露营前，你们说要找出平台，我才紧急买的。对呀，薯饼特地为了准备。找树满来的时候啦，不是薯饼。我讲错。要找薯饼来特地买的。下面那个垫子是这是防火垫，对。你刚才是我问的，有吗？你有跟他说那个吗？珍重再见吗？没有，忘了。有一天。干嘛？他老师。哦，有。而且我还跟弟弟讲说，数码你忘记讲什么？他说对。是的。下次有机会我再烤牛排给你们吃看看。我烤肉应该算
有把握的。为什么不要用蘸面？没有啊，我们要从底下开始烧啊，所以要烧底下、啊。你烧上面只有上面它会有火而已啊，可底下会烧不到啊。已经被烧了。鸽子头下去烧。不可以，不可以。不要走了。真的。那你先吃它起来，还是等我？那你先吃个甘蔗蛋。看一下夕阳。至少等月亮出来再走嘛。月亮仙子等着你。晚上视力真的不是很好。你这么年轻，视力不好。近视太深啦，有困难。我要走了，拜拜。哎，合照，等一下。证明你有在。现在死都不让他走就对了。没有，想尽一些理由。用你的照，i15，合照完打卡分享订阅，开启小铃铛，加来。快点用你的麦。用原机。我原本想要叫基本盘，算了，不要，我手机那么贵。你帮我们拍就好了。飞镖。哎，你看有烟雾的感觉，你看它要先进了。人家没有云海，我们自己制造。男生拍照角度和女生拍照不一样，你要蹲下来，腿才会长。你是要这样？对，要蹲下来，对。他开广角。虚心学习。以前变黑香肠。你的也太近了，被那个火烧到，很容易就碳化掉了。你撒网去烤香肠。你这个香肠谁要吃？爸爸带你烤香肠好不好？这个不要那个碗。你拿你的椅子来好不好？我去拿你椅子哦，等一下哦。基本你坐过去啊，坐过去对。好，我坐来。我的比较快你那么近，你等下烤焦。换你的手会烤熟。坐后面一点呐。准备来。我们晚餐很简单，煮了2锅汤。对啊，它那个架子。鸡汤。手端了。不要，香肠就是软软的，很恶心哎。还有3斤。够不够咸？不够咸。这到底不够咸没？关于见别人是不是啊？哇，你跟我讲。我们那还会被台湾买得到牛肉香肠吗？目前好像没看过。没有牛肉香肠吧？有，什么肉都有啊。你看要看他要用什么肉去灌肠。你要用我也吃过羊肉香肠，我也吃过。叫什么？不是虫。哎，在这里，在这里，坐着，这里才不会有烟。坐客旁边才不会有烟。但的话，你那一个粥，你如果粥吃不完就明天早餐。我们的鸡汤吃不完就明天早餐，不然因为它有冰箱比较没关系，不然丢掉浪费。你这样手会烫到哦。这个你有觉得不行吗？我帮你烤。我没有另外加盐，你想让我咸蛋行？第一次做，要不要加？一下子觉得那个什么幼稚园那个上次露营那个不错，所以他是跟幼稚园那个露营的那个女生对玩的不错，所以你们才会跟他对爸爸聊起来。对，就是为了要凑合我儿子的愿望。他们出去还会手牵手，2个笑得很开心，有没有？哇！然后前2天跟我们家还手牵手嘞哦，也玩得很开心，然后我就看他表情，我就知道他很喜欢他。哦，然后他还拿那个叉子啊，插水果喂他吃啊。哇，好贴心哦。干嘛？干嘛一直抱抱掉？啊，你害羞了啊？好，没有，你插给我吃啊。好，没有，他刚才说你爸爸跟妈妈。你害羞，好，害羞。哭了，为什么哭？哇，妹妹在幸灾乐祸了。妈妈是开玩笑。为什么这样要哭？为什么这样要哭？刚好在洗手台旁边下面发现了几根木头，就顺便拿来烧一烧了。蟋蟀。要有活动
电会放那个太奢侈了吧？所以他们好像也不放这个。可是这个蛮多的呢，这放很久哎，这应该是要不少钱。换位置，还是这个是下午还是什么时候傍晚就有看到在放？会不会是没有那么大？现在有私人的放那么多。刚刚国庆一口半小板。我记得我大学的时候买了3000，根本放出来就一点点。对啊。哇，这个财力很雄厚呢。对啊，我那个3000块放1颗蛋。对，会不会是嘉义县政府啊？庆祝我们今天来这里露营。过头了，我看他下面也是很厉害啊。他不传球哎。太小了。哦，没办法。他进去了。有没有团队合作？可以传球。你有看到吗？来，爸爸，要不要帮你看？帮你看。这打下去，传给我打下去，发球。好重啊！没打到。哦，是他打到他刚才。对。今天我打到换位置。换位置，那你跟我换。你跟我换。我一个人在10万。上去，太近了。哇，这补我们国庆日延续下去哈。是。万圣节没办完的。圣诞节。现在还要赶上11月要赶上去。我们今年圣诞节要把它交换一次。对，私人交换就好了，有限的他们有的可以双手在厝诶。有些人你知道怎么交换都把家里不要的东西拿来交换，那种人最没品。我记得上次那个苏萍，他就问他们家医院，然后那时候有个大哥，然后苏萍就问说，啊，你圣诞节礼物买好了吗？然后大哥这样直接回说，不用啊，我家有。就是要准备要把废弃物拿出来。正好是我抽到，是一个对。那心里不就？马克杯。对。哦，马克杯太常见，那个是雷物哎。好像是他还跟我说，哦，这个是日本什么特别怎样？放屁。然后里面那个都斑驳，还有就是旧。那应该放很久了。对，很旧的很久。哦，这样很没品。然后他还说这个我没用过，就。你放久那个没？对呀。就是如果是去买的东西，可是那个东西自己没用到，可是至少是他去选。对，那个代表一个心意。比如说你去国外还是去哪里旅游，你买回来这种对不对？就是他那个一看就看得出来。就是放，搞不好是赠品什么的，是放这。这个我就不知道。好厉害！妹妹，被打中了。我们这是来揪。揪啊！我想要揪。谁丢？揪哥哥最紧，揪他。可是你没有，你如果没有全部的话，你要怎么抽？我可以自己抽啊。等一下我来反而有经验。丢姐姐，丢姐姐。那我就混进去了。它那个烧比较久。这个木头粗的蛮耐烧的。哎呀，冻到过。现在是清晨6点，我发现有云海，虽然没有到很浓厚。
昨晚烧完的木炭，跟我们一起来露营的朋友，小朋友已经起来了。现在是早上9点半，收帐到一半，突然飘来一阵山岚，想不到520公尺的海拔，可以看到如此清楚的山岚。今天云海、山岚一应收尽，还有昨晚的烟火。